张馨予近日不断更新微博，分享在家动手做的料理，包含板油泼面、泡菜锅等。然而似乎因为在家休息太久，加上不断研发新料理，让她忍不住自曝，我已经胖得不配当一个女演员了，表示自己胖了5公斤多，还附上沾上体重计的照片，面板上显示着55.4公斤，最后则逗趣地宣布再吃2天就要开始减肥了。之后许多网友回应贴文表示，姐姐你高啊，这个数字刚刚好的，如果我放肆快意地笑了，你会不会打我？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